妈妈，你看，现在蕨类都长出来了。今年遐老早才有啊，我都各放过来再来包工。对呀、我们多摘一些回去煮呗。来，你自己包嘛。我这先从来看有啊无。到时候让老妈这个蕨菜中型吧，2个季节最美味的干货。小姐啊，蛮多这个多呢哦。妈妈，你看，我摘了这么多，都煮好几天了。好，行，快点。你扛得动吗？哎，你这个什么？哦。这几啊人都会洒水，水要多多的，淋过。要洒到过，这样这个挤出来就知。对，你知。妈妈，怎么样？我摘不多吧？反正这阵摕来卖就有啊。这么好吃的东西，你拿去卖，却还不辛苦摘了那么多嘞。咱家己嘛吃袂了，我摘我就煮，不行。这个泡水泡两3日就有，不要快吃的。你可不要趁着泡水的时候偷拿去卖哦。我搞眼泪。我觉得你很想。我当然是拿秤称一下吧，万一给我缺斤少两呢？好，再来个泡水者。好，咱们现在咱往水浸毛一下，浸到来水清了会使，就切个长薄薄，来摕做酸辣煲。切两层蛋酸啊，最后几啊张，最后来挑年底的。切到哪咸菜个？妈妈，蕨菜能不能包饺子啊？哎，喏呗，迄个包起嘛使有了。那刚好这些剩下的一起包了。好，了，我来炒两摆你包嘛。没问题。接下来就最惊啊！咸菜菜食了，加只肉就较香。你同把豆油，五香粉，白糖海淡薄，油底食了，捞一爽，安尼就使。你著料包较济啊，莫包到伤板实，这样无法。哦，饭稀，够了啊，酒我都学会了。马上就甜的。这马上就看，很快可以。稍微一点焖者。你就把水，豆油来淡薄，咸，糖，来行落粉10分钟。妈妈，你看一下，我包的还可以吧？吃坏了，没有进步嘞。老是。你往水里拢泡水嘞。不会呢。1分钟后见分晓。你水了水滚吼，啉水搁底下落，弄3摆仔过，安尼水了才会熟。好，安尼使。今天无破嘞。来，补一补。哇，老妈这水饺很好吃，我也试试。家己包的炒了哦。但是你炒的料好吃。红叶只较大的试试嘛。哦。阮只炒好了。来试一下这个。蕨菜配冬笋真的是绝了。贵阵那高价有啊，你要去慢食，我这手不准来食。可以啊，那我要吃泡椒味啦。好，迄唔较快。